我们的牛龙骨再撒上这个小花葱和香菜，味道肯定没治了。煮了两个小时的牛龙骨熟了，嗯，哥，食上来、啊、了，那不挺好吗？快捞吧，骨头都快吐骨头了。这炖的正经烂乎了。最后一个，再浇点煮肉汤。好了，快上桌。嗯。 我们到牛龙骨再撒上这个小花葱和香菜，味道肯定美味了。再撒点儿，来吧，乌兰。嗯，这煮的正经拉乎呢。那不挺好嘛，给百三嗯。<哇>嗯，哥，感觉上来了。那不挺好，自己来一个。 嗯，这味道真没味了。阿的啦，还是铁骨粥好吃啊！不是有一句成语吗？好吃不过铁骨粥。哥，还有一句，好男可以到家门。<laughs> <laughs> 哥，我也吃一个。嗯。 这味道，嘎看都都知道来我了，你别别吃那骨头了，来吃这个。嗯，这酱香牛骨头正经挺好吃呢。那不挺好吗我做的这个酱香牛龙骨，我兰和白菜弟弟都特别爱吃呢，这不挺好吗？